然后那个什么，他说这个要那个什么要维修一下，我就不知道该怎么弄。我想叫您看一下，如果要维修的话，大约的费用是多少？啊，我一下记不起来了，但是有一段。什么时候的？这个表是11年买的吧？不是，我说你什么时候打开的？也就这2天，也就在这附近吧。这2天打开的。对对对。这个是卡地亚的。对对对，没错。你知道它装电池的是吧？是的。那你不走了有多长时间呢？没换电池呢？1年多吧。1年多不走的话，那有点问题啊。那要换里面可能电池漏液或者什么的。所以请您看一下呀。可以，我打开帮你检查一下。我带的很少这个表，所以要不然我又早发现了。对你正常的话，你在3年左右，你要注意一下这个手表，及时换个电池。平常吧戴的时候不要碰水啊。这些我都很注意。对，洗澡啊、热水啊这些都不要带。这个没有，其实我平时戴的都不多。平时戴的不多。对，因为这个表盘太小了，我看不清楚。第一开始头2次换电池的时候，我都是那段时间还戴，就最后一次换了电池，因为我这个老花了嘛，年纪大了。正常的。就看不清楚了，所以我就戴的很少，所以都不知道他什么时候不走的。不走以后好像也是今天有事，明天有事，拖来拖去，就拖下来了。有电的情况下，它不会有问题的。我给你装个电池，先试一下吧，好不好？然后再下一步再检查一下。如果能走的话就没问题。好。这款表现在还大约的价位是多少？应该在4万块钱左右吧。现在这个表是吧？你买的时候多少钱买的？我买的时候是29000多港币。10年有了是？10年有了，是11年买的。11年买的，那13年了。对，那时候换了几次呢？原来是最后一次是在那个环市东的那个友谊商店换的。对，所以我都是到正规的地方去换的。现在是2点12，稍微等一下啊。它因为没有秒针，所以。对。这个表现在如果回收的话，大约多少钱？这个不大清楚，我不能给你，我这边不做回收的，我不能给你估价。因为我刚才去那个地方，他是给我说回收，所以我一听有点不太对劲，我说我怎么不带去？现在是2点13，12、13，这一次在别的地方又开始打开过是吧？对，打开过。电池里面也没电池里面。他把电池拿掉了，取出来了哈。对，是。师傅，如果在您这修，您的能是原厂的配件吗？全是原装原厂的。不走啊。不走。确实不走。确实不走，我电池装上，这个新电池刚打开的。不走。要不再等几分钟看看？刚才是我给你对上的是2点12，现在都2点15了，这个分针都不动。那您看看到底？你想再等2分钟，再等2分钟吧。如果在您这维修，大约费用是多少呢？那就没检查了。在下一步检查什么问题才行呢？对不对？是。你在别的地方，他跟你说什么问题了，或者说会员？他没说。他说你看不走，但是我看他挺不专业的，他还没像您是戴个小眼镜什么的，他好像就是裸眼的路，我觉得那么精细。那不行的。我觉得这个事情挺玄乎的，他眼睛那么好吗？虽然他比较年轻，所以我还是觉得心里有点疑惑。然后他就接着就说，这个表你回收的话可以有6000块钱。我说我买的时候你3万左右啊。对呀，你现在给我6000块钱就叫我回收，那我肯定不干。所以我就有点质疑他，我说算了，我不在你这弄，还是不走。那您查一下吧，到底。你自己看一下，来。
刚才是2.12，我装的是新电池，给你装进去，它一直现在还是不走。啊，有需要的话，我帮你检查一下。好吧，你帮我查一下吧。他给你拆了。我拆了。我看这个有拆的痕迹啊。是他给我拆了。是拆的。对，是拆了。师傅您都能看出来啊。那我做了30来年了，你说你这个手表你有没有拆过或者什么，我都能给你，基本都能给你看出来。对，近期拆的和是1年前拆的不一样是吧？对。这个线路不好了。这个线路不好了。对，这个地方有短路的地方。断线，这个线断了，电路板不行了。那如果要维修的话，大约的价格就我看不懂，师傅您说是什么就是什么了。不，我看出来了哈，我是专业的哈。是，所以说您说是什么就什么，我也不懂。我就想让您估个价，如果要修的话，大约多少钱？我看一下哈。里面重新加给你清洗一下，这些还有这个里面还有也有点生锈，这个地方有点生锈。这个都是原厂配件吗？原装原厂的，可以到全国各地去鉴定都没问题的啊。那我肯定相信老师傅了，因为刚才那个时候小师傅一说就说，你现在卖了还有一定的保值价值，然后说6000就跟我不要，你赶快给我装起来吧，我说我不在你这修了。保修2年是吧？对，2年有2年保修的啊。原厂配件。原厂配件你觉得我可信，你就修；不可信你就别修啊。肯定是相信您了。做事就是实实在在的啊。如果要是这个觉得电池要用光的话，把电池取出来，它会不会坏呢？不会坏。那反而不会坏。对。电池放在里头反而容易坏。因为它没电的时候，它里面有电池会漏液。那您这要是专门换个电池多少钱？300一个。300一个。有什么电池都是这个价吗？不，它有型号的，表贵，电池也贵，看表收费有的它有的去进那些配件也贵3到5天到时候通知你过来取好的。然后师傅，我还有一个我母亲的这个50年代的这个梅花表，那个表现在可能创伤比较大吧，就是比较老了，那种表现在这里还能修吗？梅花表可以啊，隔壁我这不接梅花的，隔壁有修的，我同事接梅花的。但那个表可能缺的配件什么东西，50年代的表，上世纪50年代的表都70、80年了，那个表现在这里还修吗？你可以到时候取表的时候顺便带过来帮你看一下。好的。给你检查一下，能修合适就修，不合适就拿回去。老人家的东西想留一个纪念吧。是，有纪念意义。那你签个字，签完字上前台办手续就行了啊。